有着台湾上好艺术大学称号的中华艺术科技大学，学校的新生入学仪式嘛真特别，因为是学习医疗艺术相关学校，急救的技能就是首先要学习的。活动由校长孙一鸣、副校长洪明全、校务长王素贞等人的带领之下，带着全校2000位新生分配学习 CPR 甲 AED 急救操作训练。19、20、21、22、23、24、25、26、27、28、29。透过这个医事科技大学的一个特色，就是学生每个都能够对于自己之外，也对别人能够有一些急救的一个专业，所以我们把急救当作 CPR 当作我们的毕业门槛。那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这些 CPR 的一个训练。那我们今年招收学生2400多位，那我们也希望这些新生一进来就能够了解这些急救的技巧跟重要性。因为学校是艺术类的大学，学生对着这款的急救技能，拢真乐意学习，表示未来若是拄到紧急状况，嘛会当马上救人。这样以后如果在路上有什么突发状况的话，就是每个人都可以做急救这个动作。因为我是之前有学过，我是2技的，所以就是比较熟悉啊。对于5专或是4技的新生，就是可以让他们有轻松的可以接触到，就大概了解说这个是什么。因为我们是医事大学，所以就是如果以后在外面遇到状况的时候，可以有救人的精神这样子，然后也可以增加自己的自信心这样子。因为我们是医事大学关系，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如果对一般的初学者来说，就只是个开始，对。但是也是经由这次的练习跟这次上场的经验，然后就是让他们更有勇气去服务其他就是在路上可能遭遇车祸啊之类似创伤的陌生人。除了学习 CPR 甲 AED， 另外为了让新生赶紧实施校园环境，学校嘛邀请宠物照护甲美容科专五学姊王培琴甲校长孙一鸣做伙拍导览影片，带领新生认识校内校外食衣住行的介绍，希望新生会当早日实施这环境。也希望大家好好把握大学适当的时间，善用学校资源，努力学习知识甲技能。但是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